大家好，我是丁超，今天是跌升反弹呢，有建立一个低点啊，我们看一下，这种量啊，这一根量都不确定，这里跟这里一样，有破了低嘛，对不对？那成交量是低的，这边这一天也是有反弹，盘中反弹，成交量也不高啊，这一天更明显不高。对不对？所以这种反弹没有什么用啊！啊，这反弹就没有什么用，这个也没有用，这个也没有用。所以，因为它没有力量啊，它没有力量上去。也有一种方法就是直接再灌压，然后出量，这个也可以，但是要他帮忙了，他要答应。要这档股票答应，因为这档股票一直都是一个麻烦。我讲过了，台积电没有落底之前，大盘就不会落底。我们现在看不出来台积电有没有落底，不确定，没办法确定。我在 TG 也讲，跟我会员这样讲，因为你不能说他这边就是一定是低点的，这没有意义啊。你说啊，老师到季线。这个都跌破季线了，台积电是这边挂牌的，台积电的 ADR 早就灌破季线，但是我们撑在这里有点麻烦，就是会让你看的看不准，所以我一直不敢跟各位讲说低点已经到了，但是为什么？但是你不能等到最低点再买股票，你怎么知道哪里是最低点？就好像我们卖股票。比如说台积电在1080这一天，7月11号，大盘就在这里。那我那时候就在这个大 A 扯超级大赢家大 A 扯，我就有贴文，我说这里哈指标非常热，你要提防拉回。你可以，如果你有看过，你就知道，当天就是最高点。那我不是在跟你讲，就是那个礼拜就要卖股票，在这个位置啊，大家都不会害怕、啊。哦，台积电1080就看两万了，看两万元嘛，看一万元嘛。那、哦、我会害怕，所以我提出预警。那现在跌下来，大家害怕了嘛？跌下来大家害怕，但是台积电大家还不会害怕。我可以跟你讲，台积电现在大家都不会害怕台积电，会害怕别的股票，会害怕大盘。台积电没有人会怕，还是有很多人一直在买台积电啊，他就不嫌贵啊，随便他，我也没有意见啊。但是我说台积电它没有办法确定落底，那大盘就没有办法确定啊。我讲是大盘嘛，指数啊，这大盘啊。今天是啊，老师今天破底又拉上来，这没有用啊，这有什么意义呢？就算他回补这个缺口也没有意义啊，回来回补这个缺口也没有意义啊，他已经到这前破的高点嘛，早就到前破高点，你就回补这个缺口也没有意义啊，因为你要给他时间调整，因为这边涨幅，这边上涨的时间跟空间都很大。那这边要做一个总调整，我已经讲过了，因为这边的调整，这一次的调整不是只有调整这个涨幅而已啊。这边的调整跟这边的调整都意义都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你说这边会有拉回，这边有拉回啊，可是它这个拉回调整这里，这边拉回调整这里跟这里。这边拉回要调整，这里跟这里跟这里，这全部要调整，因为这是时间上的延长嘛。所以我不能够确定说，哦，今天的低点就是最低点，就好像说这个上个礼拜21889，我也不敢跟你讲是最低点的、啊，我没有讲啊，我也没有讲台积电915是最低点的、啊，对不对？要先厘清这个状况。可是我要跟各位讲，就是说，我不能
我带会员操作股票，我们是一定有弹性的，有策略，有资金的配置的。所谓资金配置，就是我们在买股票，不可能说哦，啊全部压，啊10,000,000就全部一次一笔全部压掉，或是压一档股票，不会这样做了，又不是赌博。我们一定是分批买，退的时候也是分批退，对不对？退的时候跟进的时候都是一样，这个是弹性策略，法人也是这样做啊。好，那我们在高档，我们也没有全部撤退，全部卖掉啊。我讲的非常清楚明白啊，我也不会像其他分析师在那边扭扭捏捏的，对不对？卖了就是卖了嘛，你有出清你就讲出清，你就不要在那边讲说卖什么股啊，算了，不想批评别人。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我没有卖，全部卖掉就说没有卖掉。我如果有全部卖掉，就说全部卖掉。是这一次没有全部出清，对不对？哎，有时候我就全部出清，我就跟你讲全部出清了嘛。那为什么不用全部出清呢？因为有些股票我认为不用卖，我退出70%的现金出来就好，对不对？我在那边退，这个礼拜退出70%的现金出来，就在这个礼拜。那我讲过啊，你的钱，你现在有钱，那你要买股票，你要分批分次去买，慢慢买。我说慢慢买，你不要太快，因为这个盘势不稳定，你不知道它的低点在哪里，所以你就是在买股票，就是慢慢来，不要急躁。那我们现在慢慢的从经过了3个礼拜以后，我们慢慢的，对，慢慢买股票回来。现在目前用到的资金大概是5-6成了嘛，已经从30%已经拉到5-6成上来了嘛。但我会员都在看嘛，讲给会员听你就知道，我们都做什么事情你都知道。那他保留的资金对不对？还有一些嘛，那就看看嘛。那也不一定要期待说一定要再大跌，不一定。就算有再大跌，就算有再大跌，也不会太扯太离谱。我已经讲过，最多讲2,000-3,000点，现在2,500点了嘛。但是那如果再跌一个3000，跌到过500点，是要当偌济？未当偌济啊？未当就你个啦，会当这支啊，这支爱负责啊，这支爱担责任嘛，所以你免烦恼啦。啊，你也无要算这支就好啊。啊，了解我的意思无？啊，你讲老师，我要算台积电，随在你啊，迄也未徛停板，我也无兴趣啊，也未徛停板啊。啊，贪婪唔食问啊！你不要讲老师还是去遐，你是贪婪幅度一天都好几十块，问题一张要快100万啊！它是高价股啦，那不一样啊，对不对？我不是说排斥你去买，我就是意思就是说，你现在关心台积电没有意义啦。当初在低点的时候叫你买，你也不爱买啊！我点个给你高价，都给你高价，你也不爱买啊！你直接买唔叫出味。你家买唔叫较好算，你直接买台积电有啥物好算诶？你得爱买这唔叫趣味，买这叫趣味啦，买了算这啦。哦，老师，这创意跌停板诶，就是跌停板才爱买啊。买台积电会当徛连板呀，创意价也啊。我等一下跟你讲我怎么买创意。在今天以前我们是没有创意的，我们在1600块附近卖掉。我在 TG 我都有讲，节目也讲了很多次了，所以你不要，我讲的非常的清楚，我不是加码摊平的啊，不是。我今天给他买创意啊，很好买，没人要跌啊，没有人要诶，但是你看你是看怕亏，加倍也无啦。我套炸过来买啊，我来挂，我来买跌停板啊，我来买跌停板，真好算，真好买。青菜买偌济，拢看偌济钱啊，买偌济，去100万嘛。啊，尾盘打开啊，没有打开，其实也没有关系，我不会在乎它有没有打开，我就是昨天就已经规划好，今天要买了，因为我1600卖嘛。
我1600卖，今天剩下1085块，而且非常好啊，非常完美，破底。我就是要让它破底啊，破底最好啦。破底的话，这个破底的话，对不对？投资朋友会卖出来啊，会惊掉啊。啊，就是不要你惊掉啊，这就是1090，当然破底最好，破底。这边弹了55%嘛。那我们买在1365嘛，我讲过嘛，我们是获利卖掉嘛，卖1600左右嘛。啊，那时候之前我不是写了6档股票，其中一档股票不是创就是创意吗？啊，那老师呢突然间写智研，啊，创意的好朋友就是智研啊，啊，智研我得卖在350啊，啊，本来是无一定要买一支啦。啊，我们买这档股票买回来大概是290左右啊，290啦。啊、哦，现在308了。跌下来反弹，我在这边也讲过嘛。我在这边有讲过说，那时候不是反弹，我说这个价格我们已经改过了嘛，对不对？早就改了，这边已经不准了啦。啊，如果有人有拿到的话，我说这边改过，但是我一直当初一直提醒说，智源已经到达第一卖点，智源已经到达第一卖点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第一卖点就是这里，刚好365，这里就是365。就是365了。你有拿到资料的，你对看看是不是365，但是那个资料不，我已经讲过，但是两个礼拜以后我就修正，所以那个价格只是参考。但是我是说，那个观念是一样，你反弹起来，你本来就是要卖，或者是我讲说这些股票有的跌下来，你就要注意买嘛，对不对？像这个啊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价格都已经修正过了，你不能不用参考那个价格。这个你看，对不对？这些股票都回撤下来嘛，每一档都回撤下来，也是这一档回撤比较多啊。长龙都回撤下来，你看长龙回撤下来不是就很完美吗？你买这里干嘛？啊，这回撤下来不是就很好？对吧？就让我下嘛，这热门股嘛，对吧？回撤下来买嘛，这反弹上去卖嘛。那创意当初的价格是没有到嘛，但是我说我们已经修正过，要有一个弹性的调整。我说你也无买，你怎么没有卖1690？哦，1690是你在卖啊，不是我在卖啊。你较老啊，我唔我倒，我都唔是骗钱骗钱的老师哥，卖1690。有时候刚好会卖到了，但是我不会去要求要卖到最高点的。那你说老师今天买最低点呢？今天买最低点有需要验证吗？价我那么低啊，整天都没有人要啊，规天无人要低，我也买无。我要买偌济的，买偌济来买无？那种根本跌停板就好几个小时，又不是说两分钟、三分钟就打开，我们得买无？该急，买你啊嘛？那卖1600，买1080、1085，安尼是在偌卖？啊，我有讲无？啊，老师，你不怕大盘又跌嘛？我无咧惊，上好就是搁达500点、1000点，我拢无咧惊。台积电来负责，上最啊，第二名这支嘛爱负责啦，第三名嘛爱负责啦，啊，第三名我嘛无甲买断啊。以前我们是操作联发科不是吗？970买的啊，后来上来以后把它全部卖掉啊。所以前三大，它要扛指数，包含前十大的，我这档股票卖掉我也还没买回来，你看卖到几乎是最高点的。我们买在295呢，这档股票我不是都这些股票不是都写在车标吗？当初都写在车标吗？都有印象，台达电啊，我那时候讲说，如果你很保守的人，你可以注意台达电，那是290几块而已呢，一赚也是40-50%上来，对吧？我们保守的啊，我有没有说比较保守的去买台达电？有讲吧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资源。大概3000唱起来，大概等看好嘛。啊，我该卖掉啊，啊回来的时候买啊。
对不对？我们是资源是这样的 因为会员都要看的、会员都有时候会，我们是昨天买290到有买到288.5了，但今天做 day trade 嘛，今天做当冲嘛，今天从这边把它当冲上来，所以当冲我比较少讲了，我们大概281左右、282左右去买，然后赚这一段。当冲我们没有把它算在成本里面啊，哎，给谈的你啦。大概我们就算290了，卖大概卖350块，你听我意思吗？啊，那是四星的，四星免讲啊，大家都在讲，有什么好讲的？四星免讲啊，因为今天四星嘛是要啊，大家想说会破底怎样啊，对不对哈？随在你啊，你也免安想随在你啊，这个足够个话，好金融股不要紧啊，啊，反正去要放长期的啦。啊，你今仔嘛真好机会啊！今天跌下来，对不对？啊，量缩还没有破底，在这边底上次的底部在这里，这是2450左右，很好买啊。这青菜别拢会谈，啊，基本面唔免研究啦。事情的基本面你无需要研究，我拢甲你研究好啊。无人比较好个啦，无人比较好个啦。你听我的意思无？无人比较好个啦。基本面要什么人比较好不困难呐、啊？啊，有是这支提出来跟他讲，但是这支不是 IC 设计股啊，对不对？那这档股票也是一样啊，从快3000块已经掉到剩下1900，掉了1000块左右啊。那这难道不是买点吗？当然是啊，因为这个，因为你高档有卖，低档就可以买回来啊，或者是像这种一样啊，享受啊，对不对？这个很优秀的公司啊，你高档有卖的，低档你当然可以买回来啊。翔硕啦，或者是微影啦，这些股票都是 AI 相关股票嘛，对不对？这种也是啊，你看它慢慢的，你看广达，我们光还行呗。另外，啊，我们那时候买在199，拉上来，啊，行不掉的来嘛，而且我们还没有买回来嘛，啊，没必要买这么多嘛。你看这个也是开注意买点啊。广达嘛，啊，这 AI 相关股票，你看每一档股票都回撤，啊，所以它当然也回一下，正常嘛，啊，尤其是昨天这个跳空跌停板，也没有跳空跌停板，就跌停板啊，所以啊，你怪不能够搞了拍平又，本来昨天四星是不用跌的，结果就跌了啦，啊，听我意思不？啊，现在连创意，那老师啊，创意不是基本面那个法人说明会基本面有问题吗？啊，就是有问题才要买啊。啊，没问题的话就挣2000块了，没问题。我在看那个新闻做股票，我不得你懂得我是像啊，我不知道是利空啊。如果创意不是利空，它会有三个跌停板下来啊。这个也不是三个跌停板，几乎是三个跌停板啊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啊。如果它不是利空，它会跌到这里来让我买吗？你觉得我有这个机会买这里吗？股票就是这样做啊！啊，老师，今天你别贪十块，你也无贪，你在那讲，我就是安尼啊。我跟别人不一样啊，别人都讲涨停板啊。啊，你看涨停板，你遐人有点阅率无？你看，你去看那些讲涨停板的那些老师，讲啊，嘴巴全破。啊，敢有人在看？无嘛。啊，你们很聪明嘛，因为你看无效嘛。每天它都涨停板啊，你就大盘跌10000点，它也涨停板啊，因为每天都会有涨停板。大盘就算今天跌1000点，还是会有涨停板，它还是讲那个涨停板，永远都讲那个涨停板，跌停板就没得讲啊啦。啊，手头股票千把支啦，啊，种卡小有好晓啦，那种解盘有需要听晓？我问你啦，你听那个有什么用呢？要讲涨停板，你自己不会找啊，手机打出来涨停板，你不会看啊。涨停板那简单，你得买涨停就买涨停了嘛，你看到涨停板就买就涨停板了嘛，有没有买到就算了嘛，表演谁不会啊？看到涨停板就买涨停板啊，啊，能不能买到拎到也呆机啦，是不是？有些老师是这样想的啊，那这么骗吃骗喝，你快动接不接上啊？你容易你的时间，我不敢说我是，啊，我的。我不敢说只你要看什么样的节目，是你的选择。
可是优质的节目太多了，好的投顾老师也很多啦。啊，你如果在看那个涨停板的哈，啊，我讲你也是啊，憨憨嘛啦，你也 class 最终那些，我那假晦气的，我不爱骗。你夸张叫我被冲上，我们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。万通国际投顾，诚信至上，以客为尊，专业团队，稳操胜券，创造财富，成就精彩人生。团队三大保证：第一，绝对正牌经营，用专业服务客户；第二，绝不夸大技巧，哗众取宠；第三，所有股票带进一定带出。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盏明灯，万通国际是您唯一选择。立即拨打咨询专线02-7725-9668。万通国际投顾，诚信至上，以客为尊，专业团队，稳操胜券，创造财富，成就精彩人生。团队三大保证：第一，绝对正牌经营，用专业服务客户；第二，绝不夸大技巧，哗众取宠；第三，所有股票带进一定带出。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盏明灯，万通国际是您唯一选择。立即拨打咨询专线02-7725-9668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好，我跟各位讲得很清楚啊，不管大盘有没有在一个低点，如果有低点，一定要台积电负责，你先记起来，我们不做台积电，所以我不会管它价格要到哪里。可是我现在我必须要利用回撤的时候慢慢把股票买回来，我不能等最低点，我不知道最低点在哪里，你也不要跟我讲你知道在哪里。所以我们就要分批买回，现在动用的资金已经推到大概5-6成的，我们本来推出70%的现金嘛，然后现在钞票要换回股票，慢慢换回来。然后我今天公开两档股票，就是第一档股票就是我们买回跌停板的创意，好，我们卖出价是1600，你要背起来哦，不要误会我，你不能动用我套牢，套牢是你哦。啊，我们智元买回价是290，我们卖出价是350，啊，前一波是卖350，哦，安详我。所以股票都有回撤嘛，你看这散热的股票我们也都是卖掉以后一直跌嘛，像这种都开始要反弹的嘛，我们卖掉以后就开始一直跌啊，散热的股票啊，对不对？像这种股票也是一样啊，都一直跌啊，对不对？然后你看卖掉以后一直跌啊，你看这种相关的股票不是都这样吗？是不是？那像这种股票也是一样啊，你要注意啊哈，你喜欢做高价股，你要注意这种啊。还要该为什么？他说如果大盘又大跌呢？最好再跌1000点。我希望它大跌，我真的很希望大盘继续大跌，因为我这样子我才可以买到更便宜。创意如果没有大跌，我怎么有办法买到1085呢？你懂我的意思吗？你是聪明的，你知道我在讲什么。不要怕大跌，跌越大越好。你来找我。加入好友 Telegram 1903008，超级大赢家。我们这一次利用大跌的时候，我们先卖嘛，有现金嘛，我们有钱啊。慢慢买回来，等到我们买了买满了以后，你当它反弹起来，嘿嘿，你就看我们怎么赚了。这个就是策略，股票投资的策略。策略你听过？资金配置你听过？投资人啊，所以我今天策标写了三档股票。这个让你股票。创意今天是买跌停板。我们卖掉是1600块。卖1600块买1085。
安尼才是做股票。啊，老师，你这股票这种股票大利空呢？啊，就是大利空，我才要买，利多我才无瘾买。安、啊、听我的意思，因为利空人家就会卖出来给我啊，啊，我们就可以捡便宜。了解我意思吗？啊，你有这些股票，有 IP 股票、AI 股票来找我。今天报告到这里，谢谢各位收看，明天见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